你是不是剪过羽毛啊？走走走走，走走走走。走不走？这是自己家的吗？不是，这是野的呀。野的。就在这块儿，它自己飞不动了。刚才我在锻炼了，它落到我身边，一点都不怕我。买了点面包给它吃，看它还好，吃了吃了，现在吃了不想吃了，已经吃过了。野八哥。嗯，八哥吗？这个？八哥。八哥的廖哥吗？呢？也是。廖哥是那个海南的，这个嘴上带黄的那个肉的那种。哦，那种是廖哥。它就是咱们这种普通的野八哥。它不太会怕生人。嗯。有可能是人家家养的飞出来的。看上去好像剪过羽毛还是什么的。有可能是家养的飞出来的。嗯。它不怕人。你好。你好。嗯。你好。你好。我估计它是看到你有伞，它好奇。刚才我这手机它也好奇了。你好。来。它是那个，它应该是那种家养的飞出来的，人家弃养了或者怎么的。我感觉应该是放养吧。对，弃养了。毕竟鸟是希望外面的世界。嗯。不太是怕人。来，过来。你看，人家是家里面养过的，喂它，它知道飞过来。嗯。来，过来。过来。来。对什么都感兴趣。逗它。看这个。这个你可以拿家去养去呀。家里没，不知道合不合适。来，上来，上手。来。原来有鹦鹉，跟这个不是一个类型的。来。是，不同的吧，鹦鹉。这个玩意儿很会打架的。这种鸟，它又不怎么会叫，是吧？它应该叫还是会叫，前面它都会叫，现在不叫了而已。来。来。它比较不怕人，就是家养的。来。它吃鸟粮就吃那种跟那个不是跟那个画眉一样的鸟粮。吃面包虫，吃虫子这些。它最爱吃。面包虫它也吃，那个鸟粮它也吃，主要以鸟粮为主。以前我养过一个，从小养大的。那后来呢？自己不知道，也没缺水，也没缺粮的，在笼子里自己嘎了。啊？你觉得会是什么原因呢？怎么会嘎呢？不知道，生病了什么的呗。哎，它很好奇的，它这个鸟绝对是家养的跑出来的，或者是人家放出来的。
大虫子，给养了。大虫子，来，要不要？你呀，佢濕咗。就是不看人。对，他看。他好奇那个了，刚才就最开始就好奇我手机了。哦。你这是给他先去买了个面包啊？对啊。然后他一直在这等着你啊？没有，原来在那边。然后你又来找他。我听到他声音了，他会叫。你又来找他，他就。对，喂他。又找到他了。怕他饿了嘛。啊。对。来，过来，这个。他是吃面包，但不吃面包馅。飞不起来。会飞。会飞啊。树上一直在飞呢。哦，他就是去跟你玩一下。不要强抓他，随他吧，对，随他，他喜欢就喜欢。那个面包是中间那个是他吃的呀？他不吃，他就吃边边，就只吃面包不吃馅。来，饿了没？继续吃。来。他就吃面包。这种鸟是杂食性的，什么都吃。嗯。那个甜的紫薯它就不吃。又饿了，刚才还吃了一阵，现在又来了。那么多块牛叼不走，叼走就叼去呗，只能一点点吃，太小了。那树枝有啥好吃的？叼去！你有本事你叼去，整块叼去。你，帅！香不香？不要这么害怕了。好吃。不用怕。